我是议员，我们做过了好几个后悔的系列，有包括骑兵、步兵、工兵。今天我们来说领袖统帅了。领袖统帅算是一个比较灰色的地带吧，就是每个玩家都可以使用，但是每个玩家使用出来的感想可能都不太一样。我们从第一代的领袖统帅红胡子还有凯撒说起。那严格来讲，这两位统帅都不能说后悔，因为在早期这两位统帅可以说是绝配啊。像凯撒他就有受到的伤害降低，可以让自己的防御能力提高一点，然后红胡子是纯输出的统帅。这两位统帅搭配在一起，不管是什么兵种都可以使用，所以对于当时候 KVK1 的玩家来说是还蛮好用的。甚至到现在打一些埃及之战啊，又或者是需要大量部队的队伍的时候，他们就会使用凯撒。像一般奥西里斯联赛，我们都会看到曹操搭配凯撒的组合，曹操可以让他的速度变快，然后凯撒可以盖更多的部队。如果真的要在红胡子跟凯撒之间选择一个比较后悔的话，我觉得是红胡子吧，因为红胡子它是分段式攻击，在早期或许是有用，但是到了后期比较强的统帅出现之后，红胡子就没有什么用了，而且它真的只有输出而已，什么 buff 啊 debuff 啊基本上都没有。来到了第二代的领袖统帅查理曼还有武则天，这边不需要选择吧，查理曼肯定是最后悔的。但是我觉得能够去觉醒查理曼的玩家应该不是很多，甚至我觉得某一些玩家是故意把查理曼给觉醒的，因为查理曼像是一个游戏玩家的象征吧。像某一些玩家还会特意把吕布给觉醒，但如果是对于那些不知道的玩家来说，我是觉得说觉醒查理曼的玩家应该还蛮后悔的吧。至于武则天，如果你是跟我一样已经玩了很久的玩家，在早期就已经在玩万国觉醒的玩家，应该不会觉得后悔去觉醒武则天，因为当时候武则天是驻防的象征，基本上每个奥西里斯联赛都会看到武则天。当时候的冠军队伍会获胜，也是因为武则天驻防，所以才获胜的。如果在 KVK2 的玩家要选择驻防的话，一般都会选择武则天啊，所以我觉得武则天不算是后悔系列，只是武则天的使用周期真的太短了，就只有 KVK2 可以使用而已。在之前没有改规则的话，可能 KVK3 还可以继续使用，但是现在 KVK3 的玩家都可以使用征服赛季的统帅了，就变成说武则天已经没有什么太大的用处。所以对于正常的玩家来说，都会觉得后悔觉醒武则天吧，尤其是对于现在的玩家来说，毕竟使用一个赛季就结束了。再来我刚刚有提到的吕布，我知道并不是每个玩家都有吕布，但是我觉得有去觉醒吕布的玩家应该都蛮后悔的吧。吕布的技能其实不太 OK 啊，他是属于 debuff 的统帅，但是你说强度吗？其实他的强度没有到特别高。那其实吕布刚推出的时候都已经出现蛮强的统帅，我记得好像都已经到第3还是第4代统帅了。显然当时候吕布跟那些统帅的级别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会去觉醒吕布的玩家并不是很多，但是如果你是真的已经觉醒吕布的话，应该会蛮后悔的。不过吕布这个属于特别案例啊，毕竟真的不是每个玩家都拥有吕布。再来下一代的统帅，第3代就是李舜臣还有狄奥多拉。李舜臣我觉得不会后悔啊，至今为止有不少玩家要驻防城市的时候还是会用李舜臣的，不一定会用拉普。而且李舜臣他是撑到菠萝头出现之后才被淘汰的，所以严格来讲李舜臣不能说后悔。在早期不管是驻防城市、据点、旗帜要塞，甚至埃及之战、奥西里斯联赛都是需要用到李舜臣，只要你使用混兵。当时候最常看到的就是用芝诺比亚搭配李舜臣，甚至有一些玩家还会使用李舜臣出去野战啊，但是使用的玩家并不是很多啦。这一狄奥多拉我个人觉得蛮后悔的吧，除非你的城市是有被围殴的情况下，可能还比较赚一点，但是到后期基本上没有什么玩家会使用狄奥多拉了。主要狄奥多拉它的功能性就是拿来抗围殴而已，在奥西里斯联赛、埃及之战可能使用率会比较高，但是一般 KVK 来说不会使用太多。最主要是它的属性提升还蛮低的，像是防御力提升 10%， 然后有一些攻击力提升 10%， 对我来讲它的提升太少了。就对比起来，你们可以看到李舜臣的防御力提升 20% 加 30%， 攻击力提升 20%， 又有护盾，有混兵提升，又有反击伤害提升，所以在狄奥多拉跟李舜臣之间选择哪一个比较好的话，肯定是李舜臣。就变成说狄奥多拉真的就只有拉野蛮人会时常用到而已，你说要驻防据点之类的就比较少用到，可能有一些玩家会用来驻防城市，但是也不多。第4代领袖统帅图拉真蒙特祖马伊斯，这个不用看了吧，蒙特祖马伊斯肯定是最后悔的但是我觉得会去觉醒蒙特祖马伊斯的玩家应该也不多，因为大家都知道他是用于打野蛮人的统帅嘛。
正常玩家应该不会花这么多镜头在一个打野蛮人的统帅上面，所以蒙特祖马一世应该觉醒的玩家不多。然后图拉真应该是比较多玩家觉得后悔，但你们会觉得后悔是因为后期没有什么用到。在早期的7个队伍、5个队伍里面，其实都会有图拉真的身影啊，就是当时候最强的队伍搭配哦。但我不清楚为什么有玩家会觉得后悔，因为我们用了蛮长一段时间了。而且当时候图拉真不一定要混兵使用啊，你们可以搭配其他的统帅使用。像有一些玩家他们会选择搭配 CP 使用，搭配关羽使用，像与搭配图拉真之类的，主要是为了整个队伍的争议提升啊，有 buff。还可以恢复怒气，所以我觉得图拉真不算后悔了，只是现在用不到而已。但是现在在日落峡谷、失落峡谷啊，或者是一些副本活动中，其实还是需要用到图拉真的。接着来到第5代的本多忠胜还有苏莱曼，苏莱曼应该是多数玩家都觉得后悔的不过我觉得会去觉醒苏莱曼的玩家应该也不多啊，因为当时候其实有蛮多蛮强的机械统帅。像苏莱曼出现之前呢，就已经有G2加美食，有8+2，然后有项羽。所以我觉得有去觉醒苏莱曼的玩家应该只是少数吧，但是如果你是真的已经觉醒苏莱曼的话，我是觉得说你应该蛮后悔的。再来本多忠胜，本多忠胜在当时候其实还是有用到，有一些玩家就会用项羽搭配本多忠胜，又或者是本多忠胜搭配托米利斯，还是有一定的实用性。但是其实我本人对于本多忠胜的评价都不是特别好。有些玩家是觉得本多忠胜很强啊，但是对我来说，如果他做主将的话，技能释放的速度太慢，做副将的时候他的伤害就会减一半。像我自己是已经有觉醒本多忠胜了，但是我是因为喜欢这个统帅所以去觉醒。但如果你是说到实用性的话，我是真的觉得本多忠胜蛮后悔的，不是很实用。不过在本多忠胜之后的领袖统帅通常都只是推出一位而已，而且是专门用于驻防的，像菠萝头。目前菠萝头是混兵统帅里面最强的驻防了，所以我觉得会后悔的玩家应该没有多少位吧。而且菠萝头不只是用于驻防而已，它野仗其实也是可以使用的，只是野仗的效果没有这么好而已。但是驻防自己的城市、据点、旗帜、要塞其实都蛮好用的，而且菠萝头还有很高的抗围殴特性。像有一些玩家使用锤银搭配菠萝头，其实出来的效果都蛮不错的。所以我觉得觉醒菠萝头不会后悔，但是拉普就见仁见智，因为拉普他只能驻防自己的城市。不过也换句话说，会去觉醒拉普的玩家应该也不多吧。再来就是最近推出的斐利二世，斐利二世我觉得不会后悔啦，它也是圆形范围，而且是每个兵种都可以使用，特别是它针对不同的兵种还有不同的争议。不过关于它技能争议提升的部分呢，我已经是去问过客服了，客服说并不会转换。骑兵、步兵、工兵提升什么东西就会提升回什么东西，不会说把3个兵种都全部变成同一个兵种。那其实除了这些统帅之外，其实还有朗纳尔，这个是原本的朗纳尔，也是领袖统帅来的。但是我至今为止还没有去觉醒领袖版本的朗纳尔，所以他会不会觉得后悔呢？我也不清楚。而且我觉得会特意去觉醒朗纳尔的玩家应该也不多，所以我觉得不能算在后悔系列里面。不过总的来说，其实会后悔觉醒的领袖统帅还蛮多的，不是只有1-2位而已。不过多数的领袖统帅都是用于驻防或者是集结啊，所以只有少数的玩家会觉得后悔，多数的玩家应该都只是会接触到图拉真、本多忠胜或者是菠萝头之类的，还有斐利二世而已。又或者你们有觉得哪一些领袖统帅其实对你来说是蛮后悔去觉醒的吗？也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那么以上就是本期内容，各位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们的看法，我们下个影片再见。